还记得那年我跟两个名号闯了祸，惹怒了爷爷。就是你们俩小子啊，撺掇毛毛养毛毛虫啊，满屋都毛毛虫，让人怎么住啊？快，你要追上来了！我告诉你们，给我停下，我跟你们没完！站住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，宝宝？我跑不动了。快，我们带你跑。走了。